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生活向导节目，我是千瑞。今天千瑞带大家又来到了 Saramonte Subaru 车行，继续为大家介绍 Subaru 家族当中最大的一款 SUV Subaru Ascent 这款车。Ascent 这款车之所以是 Subaru 家族中最大的一款 SUV， 是它拥有153.2立方英尺的乘客空间。这个空间远远大于 Honda Pilot、Toyota Highlander 还有马自达的 CX-9。凭借坚固耐用的高品质材料、便捷的技术，可以为每位乘客提供周到舒适的体验。2023年的 Subaru Ascent 这款车呢，在外观上有很多升级和改变，比如说我们看它的前脸部分。它增加这个亮黑色和镀铬的这个前格栅的设计是有一些升级，而且它整个前脸部分和老款都是有些不一样，感觉上更加时尚了。而且它最大的改变我觉得是车灯这边，不管是前车灯还是后车灯啊，它这块都变成尖嘴式的，哎，更有动感了。车轮也采用了全新的几何设计，拥有了尖端技术感的外观，显得这款车更加的时尚。 Ascent Onyx Edition 采用新的设计元素，具备更高水平的能力，而且新款的 Onyx Edition Limited 增强了舒适性、安全性和便利性。双功能 X Mode 现在是标准配备，让您可以针对不同的地形优化牵引力控制。改版后的黑色抛光装饰、车轮和标志让 Onyx Edition 的风格更加现代，更加引人注目。全新升级版的2023年 Subaru Ascent 这款车的它安全性可以达到了一流水平，配备了 Ascent 驾驶辅助系统，让你的驾驶呢更加具有信心。它随时帮你留意路况啊，可以帮助你安全驾驶，相当于在你驾驶的过程中帮你多准备了一个刹车。Ascent 有很多先进的主动安全系统，可以在每次的旅途中保护您和家人的安全。自动紧急转向系统是2023 Ascent 配备的一项全新功能，如果这个系统确定有足够的余地进行干预，可提供自动转向和预碰撞制动支持来帮助您避免碰撞。新选配的 Subaru Driver Focus 驾驶分心提醒系统，2023年 Ascent 配备最新的先进系统，帮助新驾驶员和有经验的驾驶员专心驾车。在美国，每天都有超过1000人因为驾驶员分心而导致车祸受伤，所以 Ascent 的驾驶辅助系统再加上 Driver Focus 系统呢，相当于为你提供了一个非常专心的副驾驶员，当驾驶员在分心或者是昏昏欲睡时，给你提供有用的警报。Driver Focus 还可以辨识多达5名不同的驾驶员，并记住他们的偏好，包括座椅位置、气温设定、车外后视镜位置，进一步增加了便利性。2023 Ascent 配备新款的环视摄像头，让您在停车时可以全方位检查周围的障碍物。同时2023 Ascent 配备全套安全技术，保护您和您的乘客的安全。盲点监测系统会在监测到您的盲点位置有车时，透过2个车外后视镜发出视觉警告。后方交叉车流警报可以使您在倒车时提醒您有车流从侧面接近。倒车自动刹车系统甚至可以在您倒车时可以自动停车以避免碰撞。智慧型后视镜有专用的摄像头，可以在后方视野受阻时维持可见性，同时有标准的后视摄像头为您倒车提供更多的安全性。2023年的 Subaru Ascent 是在 Subaru Global Platform 制造，它采用的是高强度钢材，可以增加碰撞的安全性，而且呢它更加耐用，驾驶舱也更加安静。 Ascent 配备7个安全气囊，每个座椅位置都有可调节高度的枕头，并且配备环形的加强车架，以提供全方位的防撞保护。总体来说，这款车是舒适又安全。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即将结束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有关 Subaru 的其他车款，欢迎来到 Saramonte Subaru 车行，这里的销售将竭诚为您服务，这里还有收旧车的服务，欢迎大家来到 Saramonte Subaru 车行来详细咨询。今天的节目呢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。